新的一年，李白想对你说，大鹏一日同风起，扶摇直上九万里，请壮志在胸，不负韶华。新的一年，辛弃疾想对你说，唤起一天明月，照我满怀冰雪，浩荡百川流，经营未吞海，剑气已寒秋，请坦荡豁达，永远少年。新的一年，欧阳修想对你说，朝而往，暮而归，四时之景不同，而乐意无穷也，请用心感受乐与美，享受生活。新的一年，李商隐祝福你，身无彩凤双飞翼，心有灵犀一点通，愿你收获爱情甜甜蜜蜜。新的一年，杜甫祝福你，老妻画纸为棋局，稚子敲针做钓钩，愿你家庭和睦，幸福生活。新的一年，荀子想对你说，积土成山，风雨兴焉，积水成渊，蛟龙生焉，望你每日进步一点点，再回首已行千里。新的一年，苏轼想对你说，莫听穿林打叶声，何妨吟啸且徐行，哪怕遭遇狼狈与不堪，请保持乐观，做好自己。新的一年，郑燮想对你说，千磨万击还坚劲，任尔东西南北风，所谓困难不过是把你磨砺到更加锋利的磨剑石。